啊，师傅，参加法会期间，所有睡同一个房间，有的人会打呼噜，会影响到别人的睡觉，会有业障吗？我们法会期间，你说打呼的人有业障，还是听的人有业障？就是那个打呼噜的那个人，就影响你说有业障吗？打呼的人他也没办法，他睡着了，他就打呼，你说那怎么办？自己调节一下了。打呼它是一种毛病，就像人身体上有个毛病，他肯定有自己的业障，他才会有这种。你比方说你打呼的人，他很胖，对不对呀？对啊。啊，他很胖，那说明他胖的话，他也有点业障啊。他什么肉吃的太多，啊，脂肪吃的太多，啊，那怎么会没业障呢？你要这么算起来都有业障，他打呼也有业障。那么这样的话影响到人家一恨他，他也有业障。所以打呼的人一般的都愿意呢自己呢自己去睡啦，或者想办法嘛，趁人家白天不睡的时候，他自己白天多睡了，到晚上人家在睡的时候呢，他尽量晚一点睡了，然后他睡下去打呼嘛，人家就不一定被他吵醒了，对不对啊？听说嘛，打呼还有一种药可以吃的，是吧？哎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就这样。师傅，您知道这是什么药吗？我不知道，要去问医生的，好像是治理那个荷尔蒙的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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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感恩师傅。